Swing that ass back like a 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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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oom. Hello， 各位，这里是下班音乐。说到歌手合唱这种既能让观众一饱耳福，又能吸引收视率的方式，我们早就见多不怪了。但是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活得久，真是什么都能见得到。当歌手遇到一些自带魔音效果的对手时，真是掐大腿都救不了自个儿啊！到底是何方神圣？赶紧一起来看看吧。要说搞笑界的扛把子罗志祥，每次只有他逗别人的份儿，没想到就在他主持的某档综艺上和嘉宾锤娜丽莎演唱《奸夫的爱》时，却惨遭反杀。这首90年代广为流行的情歌，在我印象中都是男生粗犷，女生甜美。可这位丽莎中途猛的两嗓子，不但喊懵了全场，就连罗志祥都接不下去了。不得不说，这阳刚之气真是一点儿不输最近的塞班如来啊！而说到自带魔音的歌手，咱唐大爷简直自成一派，从大草原带来的配方就没让人失望过。这不，当他和张碧晨合唱时，大开大合的演唱和到位的专属表情，连旁边的张碧晨都差点没扛得住。在这儿等着你回来，等着你回来，看那桃花开。我在这儿等着你回来，等着你回来，把那花儿采。我也想了一我的风光呀，下头还想了一个温柔家的。作为 KTV 常客的邓紫棋，我可是没少看她秀唱功。不过后来才知道，这还是得看和谁去。当黑社会美眉的丫头用招牌娃娃音演唱了《泡沫》时，简直让原唱邓紫棋都笑得找不着 key。把原唱毁掉，好惨！他认真唱，你也认真想，你认真。我是这么低音。全都是泡沫，谁杀了我？你所有承诺。好了，那么今天的节目就推荐到这里。如果有好听的音乐分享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给我。明天见，拜拜。